透过当地大安里长陈瑞喜的通报，台南市议长郭信良上午来到安南区李安街这位77岁的陈姓阿嬷厝内慰问，因为阿嬷最近开刀行动无方便，加上大汉后生佮得到肺腺癌，需要做化疗，互原本靠后生工作为生的生活陷入困境，因此特别递增慰问金，希望会用帮助阿嬷渡过难关。该户人家呢是屏东来这边租屋长期在这边也安居乐业，但是不幸的事件一直发生。阿嬷80岁了，还手术两骨还在康复当中。那一个儿子已经不幸往生，那另外这位已经肺腺癌长期在治疗，家境陷入非常的艰困当中。台南市议会特别在这边加以关怀。那我们区公所和社会局也希望能尽最大的力量，在法定的可以帮助的范围内，尽量来协助该户人家，让他们度过这个难关，让社会更安详。大家的关心让他们感受到社会上有一些温暖。对着陈家阿嬷的困境，包括市府社会局、甲安南区公所嘛表示，除了会持续关怀陈家，提供必要的协助。另外，社会局嘛将协助申请急难的救助，同时配合民间的资源，提供居家长照的服务、甲营养品等物资的补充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